咱们往这边去厕所。我们到了厕所位置。 我说现在是收，所以呢，我打算咱们先把灯架起来看一下啊。好，我们先挂一盏啊，能照亮整个到这个厕所。 好，那咱们这个机器，好，这开机录制，我们往里走。好，在这里，给咱们第二个机位。 好，这边录制开始。然后咱们再看一下这边。好，走，那我们下去给你录制，机位去。哎呀，好累啊！他们刚刚走，然后这边就只有我一个人在这边。这个地方好破，有点破，顶上这些顶都快掉了。其实我感觉出来拍摄，有时候吧，那种是吧，我们想拍的那种东西，那种伤害其实是少，或者说是根本没有。 但是出来了，其实最要警惕的是这种物理性的伤害。小石，那我就在这里给你布点了啊，这个可以给你开亮的。咱们位置是在那个位置啊，然后我给你打亮整个这个打亮以后，我想一下。 啊，这个房间也要给你留。那我想一下，啊，你再往旁边站，你来这边。对，我看一下那个房间能不能拍到。啊，那个房间能拍到，但这边有个死角。看一下，这个架点这个地方。啊，你退后一点。退错了。啊，这边。 好，再往好，不要往前走了，你这个位置不差不多了。然后看看都不用。好，那2台机器都布置了，然后把你尽量不要，你可以往那边走，会不会能看到你？但主要位置是在这个位置啊，对着这台讲话。如果往那边走呢，就对着这个讲话。再过来一点，关起来。好，这会儿你可以进房间去查看一下。 还是稍等，我还是给你加这个电话。好，那你现在基本上都能看到了啊，房间也能看得到。那我们现在小时基本上就这样了，然后我就走了，你就一个人在这了。那我就走了，给他一个人在这。那快了。好。
当时我们分开布点呢，因为小石的胆子小嘛，但是我好奇的就是他自告奋勇呢，他想去，小女孩的那个点，因为小女孩那个点是在一个入口，就是他走出去就是整个厂区的露天，所以他觉得那个位置呢很容易跑。那现在是因为有一点光啊，然后给你们看一下我的机器在这边，这边看过去一切正常。好，这里有个玻璃，我不知道是干嘛的，之前一直都没有拍里面。我们试着看一下这个厕所啊。说实话，我一个人还真的有点不敢进去，因为里面太黑了。我看一下我的这个录制正不正常。正常录制着啊。小曾，你那边怎么样？小曾，你那边怎么样？正常，没啥问题。这边有点太安静了，现在。我这边更安静。我把小曾安排在试验室的位置，因为试验室的位置呢要上一把楼梯，那我也是要上一把楼梯，我在厕所的位置。那厕所呢是整个看出去就最空旷最黑的，所以我觉得最恐怖呢还是小曾跟我的这个位置呢是整个反迷场是最恐怖的。小石，你那边怎么样？喂，小石，你这个什么情况？哇，这边刚刚飞了个东西进来。那么大个场所，白天的时候是死的，晚上的时候就不知道是什么东西了。那边好像一直有踏的声音，那边一直有那个哐的声音，应该是早上那个风扇。然后现在我去那边那个房间里面看一下，就有2个东西。房哥他们给我留的感觉非常好。哇，这边刚刚飞了个东西进来。在哪个方向？在我前面。我不清楚，我不看，应该是手上。不要怕。行，然后我好像看到我身上的一些。房间里面倒是没有异常，跟早上一样，但是厂房太空了，然后如果有声音的话，那个回音会很大那种。不要怕，因为很多地方松动，掉个东西是很正常的。好。刚也不知道飞了个什么东西进，人都让铁，也不知道他们那边还要弄多久，但
我感觉我厂房比曾哥那间实验室好多了，至少这边看得挺舒服。但曾哥那个实验室，感觉人待在里面应该会很难受，更不用说航哥那个厕所。这厂房应该是这3个点里面最舒服的一个地方，不然太空旷。我这边打的是夜视，这边这个还有一点灯。如果这个灯完全灭了以后，哇，是不是鸟？突然一下就飞过去，吓到我了。如果这个灯完全灭了以后，我可能不敢在这儿。来看一下那边。这一楼好空，下面那一楼呢，它相对来说物料那些还挺多的，但整个这一层空的。大家可以看一下，我总感觉楼梯那好像是有人上来的。怎么有动静？奇怪了。然后当时呢，恐怖的点有2个，第一个是我左手边的厂区，因为左手边的厂区看过去以后是完全空荡的。应该是几千平的一个还有一些遗留家具的一个厂区。其实我都已经没有力气来害怕了，因为前2天在医院拍摄的时候，我感觉我已经那个害怕的劲儿已经过去了，这2天只剩下疲惫了，真的是只剩下疲惫。你说让我害怕，有什么害怕的点吗？也没什么害怕的点。在医院确实当时还是有点害怕的。这个是说实话啊，在这边我觉得只要保证一下安全就好了。其实有时候我还蛮期待看能拍的一些比较神奇的东西的啊，但是我们出去拍了那么地方，什么地方都拍过，但是从来都没有拍到任何这种东西，其实很难。我觉得就算有，是吧？大家我们其实都是，生活在不同的那个维度，生活在不同的维度之内，是吧？比如长宽高。长宽高之外再加个时间，这个时间中其实我们在不同的时空里怎么能够碰得见呢？对不对？已经增加了一个维度了。归来吧，归来哟 I feel tired and hot， 超级的难受到不想动，因为天气太热，简直是热得不得了。天气太热。
整个就不太舒服，然后就快的吧。你再稍微坚持一下啊，有点不舒服。好，那快点。啊。小时我听他说的话，就是说他对讲机跟我说了很多次，说他的布点的时候，他在另一个旁边那个厂区听到了很大声的一个物品落地吧，具体是什么物品他也不敢去看。大家肯定都希望我能进去看一下啊。来，咱们可以看到写的是个女厕，然后本来是有个男厕，然后改成女厕了。我们一直没来看过这里到底是哪里？哇，这里竟然也有一把楼梯。好，关一下啊。等会咱们再过一小会儿啊，去厕所里面看一下。好，我们现在进去厕所看一下啊。我总感觉后面有声音。好，咱们进去看一下。哎，哇，哎，灯怎么灭了？什么情况？哇！进去，我的灯竟然灭了。看一下，哇！一只鸟突然飞过去，没有问题啊？怎么会灭了呢？啊，就熄了，应该是没有电了吧？那我换一下电池。换下电池吧，应该是突然我们那个摄像机就电池没电了。吓到我了，刚才我才进了厕所，我那个灯突然没电了，这很奇怪。我再检查一下咱们的夜视。啊，夜视一切正常。好，那我现在呢，打算第2次进厕所，看一下会不会发生什么事情。厕所呢，我们没有布一个直角打进去的，因为那个太狭窄了，我觉得打进去那个感觉也不太好。所以呢，自己呢多次进入到那个厕所去做一个实景的一个拍摄，感觉呢很恐怖，因为厕所它很狭小，里面很黑。虽然说很久没用了，但是厕所反正总之就是不是特别舒服。大家看到我们这里面有很多的这种瓶瓶罐罐，然后我估计应该是这边以前这个工厂的一个实验室，因为它会在里面做一些那种试剂的一个试验，所以你看到什么烧杯啊，然后这种蒸馏瓶啊、滴管啊，
真的东西都特别多，所以其实会断根。但这边年限其实挺久的，应该可能会有个好多年了，可能有10多年了。那也不知道它为什么会荒废在这里，因为这个地方相对来说也在市中心的那么一个位置啊，照道理说它的地皮其实是挺贵的，对。就算工厂不营业了，我觉得应该会有其他的那个开发商或者是其他的工厂应该会来接替这个地方，但是就是那种接手的来这个地方，那其实是蛮可惜一件事情啊，因为我看周围其实修起了很多的高楼，但是唯独这边中间这一片呢，其实一直都没有动，很奇怪，不知道什么样的一个原因，导致它一直是属于这样的一个状态。我去早上5点那里看一下，我感觉挺正常的，这边也没有地方，我这边看没啥情况，天气好啊。后面这门后面那里还可以看到那种就是正在建的那些小渠道，然后就哇。